全家出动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今天要吃我们的尾牙，第一次的尾牙，我们第一次的尾牙，对，我们第一次尾牙，因为今年这一年有小珍的陪伴，没错，我们这次尾牙是为了小珍办的，谢谢大家，这是为了你。对，那我们今天是真的走尾牙的流程的，就我们前面等一下也没有红毯可以走，可是我们今天就会吃饭，然后还要致辞，然后玩一些小游戏，好，然后最后再小珍还要表演，对对对，然后最后还有抽奖活动这样子，对，没错，我们一切流程就是用的非常非常比较那种 local 味啊，我们现在搬来，对，一直打到我的老二，你现在说，哎、他性骚扰我，把我的手要搬掉了，我们要讲这件事情，好，对，我们讲，我的手快断了，就是其实是杨定位，可是那个定位他们是用电话定位，然后他没有跟你确认你的姓名，我就跟他讲我的名字，然后他就是我说宗教的宗。然后玉是周瑜的，一个是演一个周瑜的鱼，然后他打，他还打周瑜的鱼，对啊，宗教的宗啊，周瑜的鱼啊，好，那打得很对啊，对啊，没错啊，哦哦，好，其实那个根本不是养的名字，可是这个正是我们定的位是真的，对，音对啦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要吃饭了，我们的尾牙开始了，我们第一届尾牙，欧气满满娱乐有限公司吃饭，走，走。到下一个环节了，没有啦，就我们吃到一半，要跟大家讲一下，请大家把酒杯拿好。我们现在是个别致辞还是怎样？我们个别致辞啊，我先嘛。今年很感谢大家对欧系满满娱乐有限公司的奉献，也感谢所有的珊珊们，就是一直看我们的影片。那今天这个真的是不止小珍男，不要给他压力啊！我们自己这个公司也刚好成立一年啊，我没有觉得我是老板还是怎样，因为我觉得我们的 team 我们就是一个伙伴，大家都是一个伙伴，就开心吃饭啦，开心，明年会更好，耶！敬酒，敬酒。来蹭饭的，跟你哎，这是表妹来蹭饭的，蹭饭的，蹭饭，蹭饭，人数不够啊，缺太多位置了。可是我在这个频道上，我从来没有参与过什么。有，参与很多。然后我只有在拍片的时候会出现，然后大部分时间我都没有出现。他有想脚本，只是大家不知道而已。对，是作业。对，那很谢谢大家这一年来的合作。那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更好。我觉得我从这一年我最多感触就是我从幕后转到幕前，只是因为我身体出了一些小小的问题，所以是全部丢给片师。对，现在杨是那个他是片师培育手，对，他是像那个玲珑师傅一样。我是觉得小珍加入我们真的是让我们轻松了很多。对，真的。我们再次声明，小珍都是我们的伙伴，我们没有逐步的分配，没有，对，没错。然后我是希望我们明年中能30万，30万就好。好，丁卡丁卡，谢谢各位珊珊们，谢谢各位珊珊们。好的，我到游戏环节了，各位，我们是 local 的尾牙，当然有游戏。第一个游戏就是大家最喜欢的终极密码。我没有声音哦，都没有声音。耶！你知道刚一片沉默，我有点尴尬。我们人少，可是我声音
要有，好不好？不是，终极密码就会有惩罚，所以开心不起来。那终极密码规则大家都知道，每个人都知道哈。我们的惩罚就是用扩嘴器喝饮料，或是第二个是小学生帽弹你的头。我们玩三轮，所以会有三个人被惩罚，而且是一局结束立刻惩罚。好，第一局我先当主持的，来，我要来输入了。好，来，我输入完了，来，终极密码开始，小珍先。五十啊，一到五十，三十，来一到三十，十五。哦，这个砍到自己，喜欢砍话，你们很爱加速哦。砍到自己，来十五到三十，你死定了。二九，恭喜你！看一下手机，看一下手机，看一下。好，先弹。你要弹的。好，他选弹。哦，你知道我很会弹吗？你有常玩这种节目综艺节目在玩的东西吗？没有。自己带好，然后把它拉一下吧。跟大家讲一下这种小学生帽惩罚，大家想说很无聊拉下巴，对不对？啊、不是拉下巴，不是拉这里啊，拉绳子弹旁边。啊啊！会耳聋，等一下我现在捂住耳朵。那弹你的脸颊。哎呀。不痛。哎、欸，不痛吗？不痛。哦，那你够。哎、欸，没了，结束。48，太久了啦，还想到20，20到48，20到48，换我30，30到48，37，37到48，43，就是你。都可以、啊，怎么可能啊？可以啦，他就是扩嘴啦，你嘴巴你帮他啦，他不会，你帮他拿餐巾垫在他身上，我一滴都不会露出来，你一滴都不会露出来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控制不了哎、欸！你再喝一口。然后舌头啊，流进去。他的眼睛。我要怎样？血！帮我打一下马赛克，谢谢。第三轮，好来，领先，开始来评。20到100，63到100，70到100，80到100，95到100，呀，97，95到97，那你怎么？哎，这是才是三三门响，96，输，我要那个，我要小学生帽，我会怕，怕，会痒对不对？那个下巴会痒。把他的手架住啊！好帅！我要改扩嘴器。我跟你们讲，我跟他很熟悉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现在在影视美，影视美要自己扫描，都要自己戴这个，我超会戴。好，可以。好会戴，我真的超级可以戴。看心电池。我要聊口水。你好可爱。我叫我呛到，他呛到，我可以再喝一口喝，再一口再一口，你要吞咽的声音，那种声音，你要有咕噜这样，你看干嘛对我笑，耍狠笑啊，你有没有？哎，你耍狠，但他那里，我接不住，你要咕噜哦。我收到了，哎、欸，好了啦，好，我们到了今天最好玩。
我做的，这是羊做的 ，Sandy 卡卡，我拽一下，啊，你放过，你做的还不错啦，哈，那我们的签好只有四张啊，因为我们只有四个，而且两个是你赞助的。两个是我这边的吗？一个是 A 赏，然后就是他们不要的纸箱，不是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不是，这个是 B， 也不知道什么东西。然后我个人是准备两个红包。你看这个声音，你明明抽到就是那种很废的那种东西，好想抽到三的哦。你三的一定是，你们抽的是很烂，三的一定很大包。你们抽的很烂，等一下我要先抽。我抽一个，签就长这样，这么小然后喝这么大。有了，我还挑那个最小的，请问是谁？金赏，金赏是什么？金赏的，恭喜耶，恭喜耶！看，我们家做多少，我们最喜。你们两个说赚到好，因为这个是不是做的？没有，没有。3000，我们可以那个 QR 码给你，就直接转账给你。你刚刚看一下，你看，我跟你们说，这是真的钱，我们事后都会转账，转账，我们接受转账。好爽。闭上，打开看啊！这是里面最重的、最新的哦。我会看到了，最新的《王国之心》一番赏，里面有笔记本，有最你最爱的笔记本都有。对，还有这种小的画的，这种很经典的，这是《王国之心》。反话就反话，讲那么多。好，我觉得他们很贴心，他们知道我没有抽《王国之心》一番赏，开心吗？等一下，下一个可能会笑不出来，因为我准备，他大概有个底在。我这里是 A 赏，你玩呢？仪式感。他宁愿花9000抽一番赏，大哥有点污蔑。效果抽到 A 赏，效果要做到哦。A 赏，一抽一轮，打开，打开，打开。开。新竹，等一下，这有过期吗？2020，9月17，过期了。没错，我们要送小珍手机，可是要怎么让她抽到奖？你看这个箱子，它的内部跟它一层，我们会放4支签进去，有3支是我们自己乱写的。等到她摸到里面剩最后一支签的时候，它一定是在上面，就是她的签，里面就写个大奖，然后大奖就是这一支 iPhone X Pro。No， 是12。啊，12。为什么要送她手机呢？因为他在我们这边也一年多了，想说，刚好他生日12月要到了，那我们就一起跟 Sandy 一起送这一支手机。因为小珍真的帮我们非常非常多，有他在，我们就真的是我们的吵架次数就变少了。对，光这一点的话，小珍你很棒，辛苦你了，小珍。没错，然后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真的。非常非常，你哭屁啊！因为小珍真的非常非常照顾我们，然后这个就是给小珍的一个，这是生日礼物啊，然后跟这一年照顾我们的礼物这样。没错。哦，我们有是双胞胎，有心电感应，他流泪，汉伟也快要流泪了啦。我才要哭吧！哭屁啊！哭屁啊！干屁事啊！我们这次尾牙算圆满的结束了吗？对啊，那我们这一次尾牙大成功，大成功！那新的一年，请大家多多指教，请大家多指教，有了指教，请多多指教，拜拜，拜拜。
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个赞，不要忘了还有小铃铛。拜。